我今天规划一下这个小院儿，就是哪一片地种什么东西，还有种哪些水果蔬菜了，我就大体规划一下，以及未来的一些规划吧。我说一下，你们看一下，这样合不合理啊？就是围着这个池塘，总共是一圈儿，一圈的话是3亩地。现在呢，这片地呢是已经种上这个土豆了，盖膜都盖上了，地膜盖上了。盖地膜呢是为了保温，然后另外呢3圈呢还没有种什么东西。然后还有这个池塘里面现在还有水，你看就围着这个池塘这一圈，这块是北边，然后那边是西边，西边那个地方没种，只是北边这边种地了。然后另外那个地方南边也没有种东西，还有这个东边这个地方也没有种东西。那么东边这块地呢，今年的话要种花生，然后南边那块地呢是打算还是种这个土豆，因为种这片土豆不是剩下好多土豆整呢，还没有种上嘛，所以说那片地呢，就我爸在那个地方用机器打的那块地，还是要种土豆。然后那片地呢，打算种玉米，就是西边那片地。然后这个地方呢，这个地方去年的时候不是种了那个瓜嘛，就是种了那个葫芦嘛，这个地方架子上面，这个地方呢，今年还是打算种葫芦，在这个地方种上葫芦，还是让它爬在这个架子上面。去年的葫芦不是不太好嘛，长得不是有点歪瓜裂枣的嘛。然后今年我打算诚心买那个葫芦整子，买点好点葫芦整子种上。然后这些地方呢，目前呢还种着一些果树，看这棵果树也快开花了，已经这样了。然后这棵杏梅树，这棵呢是柿子树，那边呢还有好几棵柿子树跟那个桃树。然后那边就是地的那边还有好多杏树。那片杏树呢，去年的话也结了好多，结了好多，我被我爸卖掉了。卖掉的话，大概是卖了有个200-300块钱吧。看，就这些杏树，那边一圈种了好多杏树，那些杏树呢，还是继续让它长。那这片地呢，这个地方目前呢是种着这个大蒜。大蒜的话，到6月份的大蒜就可以挖掉了。挖掉的话，这些地方呢就种上蔬菜，种上那个豆角啦，然后青菜了一些东西种在这个地方。然后这个池塘呢，我是想以后养鱼，因为这个池塘也是蛮大的，如果有水的话，养鱼是非常适合的。最一个主要就是什么原因呢？主要就是夏天的时候它就没有水了，这是一个最大的问题。因为这个池塘它底下它是石头的，它不存水，那个水它会渗下去。再说夏天的时候，它那个温度比较高嘛，它那个水蒸发的比较快。那我们这个地方嘛，夏天的时候也比较干，河里都没有水了，所以说如果这个池塘没有水的话，我们从别的地方往这抽水的话是比较复杂的，根本抽不到水，那只能是抽地下水。那地下水的话也不好抽啊，因为到了那个夏天的时候，地下水位就非常低了，所以说你想抽地下水的话也是比较难的，也是抽不到地下水的。所以说这是一个比较大的问题。这个池塘呢，到以后再规划吧。暂时呢先这样放着，以后的话可以把地面底下做一下那个防水，这样的话它水就不容易漏掉。这样的话以后的话就可以养鱼，养鱼的话可以自己吃。反正最大的问题就是水的问题，夏天没有水，这最大的问题，其他东西都不是问题。鱼那些吃的东西啊，这很多植物呀，这蔬菜的很多，那个是不缺吃的。养一些草鱼啦，鲤鱼的之类的都挺好的。这一串呢，反正就是种那个什么，种一些蔬菜就行了，种一些庄稼，就这一圈。今年这个地方先种这个，以后的话，我打算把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要弄一个大棚，那个大棚的话，到时候种一些蔬菜，种一些蔬菜的话，那冬天都可以吃蔬菜了，因为大棚比较暖和嘛，所以种上蔬菜的话，它就不怕冻了，冬天就不缺蔬菜吃了。我是那样规划的。然后这边的话，你看这边种的不是好多这种树嘛，这种树的话还是正常的结，这树的话种了好几年了，每年都结好多杏，结好多杏的话还是可以换钱的。看这个枝子树枝都被我爸剪过了，
剪过之后的话，它就会结好多。看这个也要快要开花了，因为现在开始暖和了嘛，估计啊还会结很多。你看这种树的话，结的还是蛮多的，杏的话比较好卖。那片地呢，反正就是平常也是种那个一些大蒜啦、玉米了之类的就可以了。以后的时候，反正今年的话，这片地呢还是先种这个土豆，因为剩下好多土豆整嘛。然后这个水池里面还有2棵柳树，你看这一棵这一棵，这2棵柳树先留着。柳树的话，以后的话，如果做池塘的话，有这柳树的话，在水里面也挺好看的。我是想把这个池塘这一圈啊，打造成一个什么？打造成一个就跟世外桃源那么一个地方，就是有树、有水、有鱼。因为以后这一圈啊，全部种上果树，我打算还要种一些那个苹果树之类的。你种上树了以后啊，那个鸟自然就来了，筑巢引凤嘛，是吧？然后这个池塘里边有水的话，然后放上鱼苗。所以说我现在想打造成一个世外桃源，当然这是一个长期规划。还有就是这一圈嘛，反正是都种蔬菜嘛。还有这个地方以后种萝卜，这个下边树底下还种萝卜，冬天的时候种。这样的话不就是各种蔬菜都有嘛，什么蔬菜都种一点，这样的话营养均衡嘛，什么都不缺嘛，现在是。然后这个地方是啥？这个地方是放工具的地方，就是农田里面用到的一些工具，什么一些耙子啦，那些还有一些机器啦，你看各种工具都有。然后这个地方呢是种了一棵葡萄，这个葡萄是种了有个去年种的吧，现在给它剪掉枝子了。剪枝以后的话，它今年的话发芽以后，它就爬到这个上面了，爬到上面以后就可以结葡萄了。然后这是一个水箱，这个水箱呢是平常的时候盛一些水，呢我就可以浇菜了，什么东西的都可以。因为就是主要就是啥，主要就是夏天的时候没有水，所以说得存一点水。冬天是无所谓，冬天是水很多，你看池塘里面很多水，冬天的时候。这片地呢，因为比较干嘛，是沙土地，沙土地的话种那个花生比较好，因为花生的话它喜欢那沙土地。那这棵呢就是桃树，这棵也是桃树，也是今年刚栽上的。那么这边呢是石榴树，一些石榴树，这是梨树。那这棵梨树呢是长了好几年了，今年看好多花，今年可能会结好多。那这棵呢就是这个柿子树，这个柿子树呢是时间比较长了，大概有个5、6年了吧，每年都会结好多。还有这棵也是，这棵也会结好多。去年的时候不是没有吃掉嘛，结了好多没吃掉，我爸就卖掉了，卖掉还换了一点钱，还是可以的。打造成一个世外桃源之后的话，以后的话，有点积蓄了以后啊，就可以提前回来养老，这样也是蛮好的。有水有树，这种环境是非常好的。农村嘛比较安静，就适合养老。因为在城市里面吧太吵了，城市里面整天那个车的噪音嘛，就感觉在耳朵很吵，所以说我是比较喜欢这农村这种比较安静的一种环境的。所以说这就是未来的规划。等有点钱之后的话，就做一些更好的规划嘛。因为现在的话，没有钱的话，就先暂时，这边上先种一些那个农作物吧，蔬菜之类的。等有了钱以后，慢慢进行规划嘛，把这个池塘给打造，是吧？以后的周边再种上一些树，这样的话，有鸟有鱼，是吧？然后有蔬菜、水果，是吧？都有。这样的话，那不是挺好的吗？你看再说这片地也蛮大的，加起来有3亩地，还是可以的。这就是我对这片地的一个规划吧。